大家好，上一节课呢，我向大家介绍了 PDO 数据库抽象层，包括 PDO 的作用是连接各种数据库的一个统一的接口，最重要的是咱们创建了一个 PDO 的对象。那这节课呢，咱们就应用一下 PDO 对象中的方法。我们来看一下，这是 PDO 对象，咱们上节课介绍过的。那么 PDO 对象中有这么多方法，咱们来应用一下。首先呢，咱们来看一下 PDO 的一个执行的一个方法，执行思考与追的方式。这里边有三种，一个是 ESEC， 一个是 QUERY， 还有一个 PRE， 准备好一个语句，有三种执行的。这个跟 MySQL 就不一样了。我们来创建一个上节课的咱们那个对象，然后咱们来使用一下这些方法。demo.php 好，我们来回顾一下上节课咱们如何创建对象的。首先呢，我们使用的是先创建的是一个 PDO 对象，当然我们得需要把它放在 try catch 里边。如果有问题，它会抛出一个 PDO 的异常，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在这块直接 PDO 的对象等于 new PDO， 然后第一个是咱们上节课重点介绍的 DSN， 那这里边当连接 MySQL， 先以驱动名开始，然后主机名 logHost， 然后分号，比如指定库名DB name 等于，咱们连接的是 test， 是细说 PHP DB 这个库，然后指定连接数据库的用户名密码 root 密码12345 6，咱们现在选用的是 MySQL 驱动连接 MySQL 这个主机位置的这个库。好，如果没有问题，如果有问题的话，连接失败的话，我们就会输出数据库连接失败，失败原因，那咱直接可以从那个异常里边获取到，因为它会把失败的信息传到这个异常里边，通过异常的 get messag 这个方法就能获取到这个异常，然后呢可以退出程序，创建了这个对象。然后执行 SQL 语句有两种，执行 SQL 语句有三种，咱们这节课呢只介绍两种，一种呢是 exec， 一种是 QUERY，还有一种是 PRE 这三个方法来处理 SQL 语句，因为咱使用它 PHP 程序也好，其他语言也好，处理数据库都是通过标准的 SQL 来完成的嘛。那我们来介绍一下，跟 MySQL 不同， MySQL 所有执行 SQL 时是用这种是准备好的语句，跟它概念是一样的。而我们呢，将语句分成了两种，一种是有结果集的，那我们用什么处理啊？我们用 QUERY 来处理，也就是用它来执行有结果集的语句，只有 select 语句有结果集，执行 select 语句。那么还有一种就是 ESEC， 用来执行有影响行数的，有影响行数的只有什么语句有影响行数呢？比如说更新语句、删除语句，还有插入语句有影响行数，以及其他的语句都使用这个去执行，只有结果集的用这个执行。所以呢，他就把语句分得很清楚。那既然我们分得很清楚，那我们先来看一下 exec 用它去执行，它只能执行这种有非结果集的，因为咱们都知道它返回来的不是结果集，我们看一下 EIC 返回的方式是一个整数，返回什么整数？它返回的值
拉罗夫 PDO 里边，啊，这块 EXEC 返回的是影响的行数，影响的行数，比如说你更新了三行，它返回三行，插入了一行，它返回一行，然后删除五行，它返回五行，就是影响的行数。所以咱可以通过影响的行数去判断这条语句真正的执行成不成功。那比如说输出执行完，影响的行数，我们连接这个。那执行什么样的语句呢？咱们来看一下处理哪个表。MySQL 杠 U root 杠 P 12345 6直接连接系数 PHP DB 这个库。那我们看一下 select 星 from 查询 shop 这个表 ordr orderby 哦，小写了一个 ID。假如说这个表，你看一下，这是咱们一直操作的一个表 ，DESC shop 这表有字段，有这么五个字段。啊，咱们像这个五个字段中，比如说插入几条语句 ，insert into 插入到这个表 shop 这个表里边 ，ID 咱们是自动增长的，不用插入。比如说插入这里边名字、价钱、数量和描述，名字。价钱、数量、描述，然后值，我随便给几个值 ，values， 比如说名字我叫 AA， 价钱 12.1， 然后数量10个，描述 good， 插入一条这样的记录，我们来看一下。当然了，你看这个 PDO 这里边，我们。处理完之后用这个得到影响行数，然后我们可以直接看一下思考语句记录吧，有没有影响成功，直接输出的用这个执行的，我们来看一下能不能执行成功。我们来访问一下，系数 PHP 下边的 demo.php，影响一行，因为我就只插入一行语句，所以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条语句执行结果 AA 12.1 10 good， 我们就插入成功了，返回的就是影响行数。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语句之前，我们来先看一下错误模式，如果它有这条思考语句有错误怎么办，我们来看一下，在这吧，设置错误，错误报告模式，受错误报告模式。比如说，我现在这条语句执行有错误了。假如说我这边执行 name 一，你看一下，没有影响行数，但是也没提示错误。这个时候用户看到这个输出结果呢，他是怎么的，他不认为有错误的，所以呢连错误警告都没提示我，因为 PDO 里边一共给我们提供了三种不同的一个错误处理模式，那通过这三种的使用，不仅可以满足不同风格的编程，也可以调整扩展处理的一些错误方式，那三种错误方式都在这儿呢，你看我们这里边也是用常量形式给我们显示的，找一下，看这三种模式。第一种呢是默认的模式，你看一下缺省的模式，缺省的模式，这个是模式呢，在错误发生时呢不进行任何的操作 ，PDO 呢将只设置这个错误的代码，所以呢开发人员可以通过 PDO 对象中的。这两个方法去，这两个方法怎么的？对语句和数据库对象进行检查，如果错误是对于语句对象的一个产生的，那么可以调用这两个方法。我们来试一下，比如说我这块不输出影响行数了，我先保存一下 1.php 保存一下，
然后你看我执行影响行数，假设这块 AFFECTED 影响的 LW 行数，我现在如果这个行数 AFFECTED LWS， 你看如果是真有影响函数就是真，取反，因为它没有影响函数，刚才是空或者是假，对吧？是零或者是假，那就是有错误了。有错误的时候，否则的话我们就可以执行成功，输出。执行成功，然后我们在这块直接，如果错误的话咱们可以输出错误的代码，错误的信息，看这块这个错误信息和错误代码，返回错误的代码和错误的信息，这返回的是字符串，而这个呢错误信息呢返回是一个数组，所以你想看到详细的信息的话，比如说我想知道错误信息直接调用 PDO 里边的刚才看到的，比如说 ERORCODE 直接看一下错误代码，如果想看详细的错误信息，输出 PDO 中的 EROR 里边的 info， 但是这个是一个数组，数组呢我们就得用 printr 打印。刚才咱们是有错误任何提示没有，现在还是错误的，你看一下错误的代码，你看这是错误的信息，这里边也有错误代码，这里边提示未知的列一，我们就知道有错误了。如果没有错误的，我现在改成正确的了，它就会提示我们执行成功。所以呢像这种默认的模式我们需要通过这两个方法来提示我们，但是有的时候开发人员忘记写了这种模式怎么办呢？咱们错误模式说有三种嘛，第一种模式就是使用的 ERRMODE， 第一种模式这样的 SILENT 这种模式。那我们还有第二种模式是 PDO 里边的警告模式，错误模式警告 Warning 警告模式。如果我开启了这个模式，那就算我不写这个错误输出，把这个保存一下，2.php， 你看就算不写错误输出的话，我也会得到这种警告，你看同样我把这个改成一，现在是没有任何提示，没有任何提示。那现在你看我现在让它提示我一个警告，说我写错了，我得干嘛？我得改变这种错误模式，我可以用调优的参数去改变，也可以用 PDO 里边的设置属性，通过 PDO 里边的这个咱们上节课介绍的设置属性 ATTRIBUTE。 那错误的模式第一个参数呢就是 PDO 里边的有个属性叫做 PDO 什么属性， ATTR 是属性的意思，里边的属性是错误的模式 ERROR 错误的应该是 ERRMODE 错误模式，哪种模式我给它设成警告的模式，就是我们看到的往下边你看一下，我们设置的是错误的模式，然后哪种模式呢，哪去了，这块警告的模式，那就会输出一个警告，当然还有异常的模式，这是默认的模式，刚才已经试过了。现在我设置完这模式了，警告的模式，现在我因为这是 PDO 里的，这得是 PDO 冒号，当然这块默认的模式是0，警告的模式应该是1，然后异常的模式2，你这块直接写2也是可以的，写一也是可以的啊，你看就会出现一个警告 warning， 告诉我未知的列，然后我就知道这行有错误了。那有警告的模式我也可以用什么去输出啊，也可以输出比如说 print 下划线 r， 也可以通过
PDO 里边的 EROR 错误信息这个方法来获取到。你看上面是警告，下边是我自己打印出来的错误信息，你也可以通过这个方法去处理。这是设置警告的模式。我们最常用的在 PDO 里边，你记着，既然咱们是面向对象的使用方式，咱们也不用使用什么，也不用使用默认的那种方式，也不用使用警告的方式，你改成异常的方式设置。假如说我现在不用异常的方式，我这里边就不能写 try catch， 写 try catch 就不好用的 try， 试着去执行里边代码 catch， 然后抛出一个 PDOEXCEPTLN 异常 $E， 然后在这块得到错误消息，输出 $E 里边 get message 这个方式，你看输出错误消息。现在呢是不会抛出异常的，因为我是警告模式，只要这条语句我也不用了。你看一下，我能获取到错误信息吗？是获取不到的，现在是警告模式，它不会跳转到这里执行。当我把这个模式改成异常的模式 ，EXCEPTION， 看一下，那么设成了这种模式之后，它现在就是如果有问题，任何错误都会抛出异常的，那我在这里边就可以直接获取，这是我最常用的一种方式。所以呢，大家也可以把创建完对象之后就把错误处理模式设成异常的模式，就使用这条语句设置异常的模式，然后我们在这里边再执行的时候，你看一下，就直接提示我，也不是警告了，直接提示我这个，这是用 get message 得到消息未知的列，这个那效果呢更好一点。所以呢，我们都通过使用这第三种模式来设置。当然这个如果你这个单词不照手这写的话，你可以直接把它换成一个2也是可以的。你看2的模式是这个，然后因为最长的代表就是1的模式是警告，你看出现的警告，然后呢0的模式是默认的模式，确认的模式就是什么也不提示，看到了吗？那最好如果让别人看得懂的话，你就是直接写全称就可以了。这是错误处理模式，这是执行思考语句，我们来保存一下。那现在咱们执行的，现在知道错误处理模式了，所以把所有的代码都写在 try catch 里边，有问题都会这里边获取，不管什么问题，比如说刚才未知的列是这个，现在我这里边少写一个字段，比如说少插入一个值，你看不管什么问题它都会往这里抛出，都会得到这个错误消息。你看告诉我们未值少一行，对吧？所以我们这里边写全就可以了，再改 bb 值。这里边执行插入语句，除了执行插入语句，返回的是营养行数。既然插入语句，我们就应该获取到最后插入的 ID。为什么咱们要获取到最后插入 ID 呢？因为我们有的时候同时要两个表一起操作，第二个表和第一表是关联的，所以第二表中要用到第一表的 ID。你在插入的时候先把第一表的 ID 获取到，插入成功把 ID 获取到，再插入第二条记录就可以了，不然的话你要不获取的最后 ID 是不行的。所以我们可以输出最后插入的自动增长的 ID。 当然了，这个自动增长 ID 必须数据库表里边设置了这个字段，比如 DSC shops必须有自动增长的这个选项，你已经启动了。那大家如果不会做的话，可以看一下前面数据库录制那一章。那获取自动增长 ID 怎么获取呢？也是通过 PDO 对象中的方法，因为它一共这么多方法嘛。刚才咱们用过了错误处理、错误消息、执行语句、得到属性、设置属性，你看这里边就有最后 insert ID， 有 last 最后的 insert ID。这个方法你看我们能不能获取到。调用没有定义的方法，因为我这个方法是 PDO 对象中的，所以 PDO 我得指定这个对象的方法。看一下最后增长 ID， 我再刷新一下 108， 所以数据库里边我们在查询的时候你看到最后108，因为我数据是没变的，因为我反复的刷新。
当然你可以通过参数或者表单，一般我们都是表单提交过来的值放到这里边去，直接让它插入数据库嘛。那些呢咱前面介绍也很多了，这节课咱说主要是讲语句上的怎么设置，好，保存一下。咱们看到更新删除插入语句都是这么做的，那么都可以获取一样行数，其中插入语句可以获取到最后增长的 ID。 那查询语句呢，查询语句你就不能用 exec 了，要想执行查询语句你就得用 PDO 中的 QUELY 执行查询语句，比如说 SERT 选择星 from 从 shops 这个表里边把数据查出来，返回来的是一个什么呢？看好了，查询语句返回来的不是结果集，而是这个预处理的这个对象，而这个对象里边就可以处理结果集。所以呢咱把结果集处理到这个里边，那处理结果集呢是咱们下一节课重点介绍的内容。这里边你看返回的是不是这个对象 VR 下划线 DUMP STMT，用预处理那个去处理结果集，它执行的是这个语句。虽然我们还没有学如何去通过它去处理结果集，但是呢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个二维数组，因为这个对象支持使用 for each 便利 STMT 作为一个作为一行 ROW， 你看一下作为一行会把这个里边变成出每一行来，你看 PR 下划线 R 打印出这个数组，你直接打印不行，它是一个对象，如果这个对象支持这 for each 便利嘛，把它便利出来就会每行然后输出一些换行，你看一下也可以去便利数据，但我这只是简单的一个应用一下，它会把两个数组一个一条记录以关联和索引的两种情况一起给我们返回来，所以你看数据第一列和第二列都一样的，第二列和第三列都一样的，既是关联数组又是索引数组返回来的。所以咱们这个呢用的时候这直接这么便利很少，咱们要下节课咱们要专门学一下如何去便利结果集，通过 PDO 预声明对象这种方式。那这节课呢咱暂时先看一下是执行的思考语句。好，这就是 PDO 里边，因为它给我们提供的方法很少，这 PDO 里边我们用过的这些方法。你看现在没用过的方法，咱这节课就把这一方法都用完，没用过的方法就剩几个了，有几个方法是跟比如说这个是要根据下边对象一起使用的，所以咱暂时像这个或者是这个 SQL 的预期声明这两先不用，咱们除了这两个方法其他方法咱们把它用全，那剩下的方法就是什么了，事务处理了，开启事务，然后这是开启事务提交还有回滚这几个方法了，专门做出事务处理的。又因为 PDO 有异常处理模式，所以处理事务处理呢就比较方便了。咱前面呢在买测开中我详细向大家介绍了这个事务处理的一个操作，如果大家你看 PDO 没有看买测开那部分呢也没关系，这里边我再给你介绍一下如何做事务处理，什么是事务处理。我们先来了解一下事务处理，比如说我们这条语句先删掉，事务处理，如果你执行单条语句呢没有必要用事务处理，事务处理呢是将整个的一件事务绑定在一起去处理的，比如说我在网上商城一个买东西的过程，假如说张三向张三从李四那里买了一台吧是2000元的电脑，2000元电脑，这个过程呢就得用到事务处理，因为从技术角度来分析的话，
首先呢，得从账号表里，从张三账号中扣除2000元，然后呢，向李四账号中加入2000元，这是一个转账的过程。然后呢，张三向李四转2000块钱，然后呢，李四是卖的商品是卖他电脑，所以呢，得从商品表中怎么减少一台电脑？减少一台电脑，那这三个在一起需要修改这个表两次，一个是转账的一个过程，一个是从商品表扣除过程，这些绑定到一起就是一件事儿，一个事物。在这一个事物中呢，任何一个出错都可能带来麻烦。比如说张三账号中转出了，但李四没有收到钱，他也不可能把电脑给张三，那问题出在哪儿了呢？有可能很不好解决。但是如果我们用事务处理，他们三个如果这三条语句如果执行的话都没问题的话，我才去确认之后才去提交。如果其中任何一个部环节或者一个步骤出错了，我要整体都撤销或者都回滚，就相当于这件事没有发生过，从头再开始重新转账付款。所以呢，把多条语句涉及到成的一件事或者是一个事物绑定在一起使用，这就叫事务处理。那比如说咱们从技术角度怎么分析呢？咱们说表类型或者表引擎，前面讲数据过程介绍过，有 MyIS,AM, MySQL 有这两种表类型和 INNODB。它当然有七八种表类型的，那咱常用的表类型就这两种。默认的使用这种表类型，这种表类型呢不支持事务处理，只有这种表类型支持事务处理。所以呢，而且在同一个数据库中支持多种表类型或者表的存储引擎。所以咱创建表的时候必须使用这种表，但这种表呢它存储速度没有这种快。所以呢你单表操作没有必要用到事务处理，比如说就是一条插入一条更新，跟别的语句没有关联成事务，没有必要使用事务处理。只有像这样把多条语句设计成一件事的时候采用事务处理。那咱们来完成一下事务处理。现在我这里有表没有，假如说我创建一个表 CRET 创建表，比如说账号表，我就是一个张三向李四一个转钱的过程，然后里边有 ID INT NOT 非空 AUTO 下划线 INCREMENT 自动增长的，然后有个名字，比如说微差类型30个长度吧，然后有个余额，我这就直接价钱吧，然后 DOU BLE double 类型的，然后必须指定表类型或者是表引擎，那咱就是用类型等于 INNODB 这个表类型。这里边啊，组件我必须自动增长，必须得设成组件 PRIMARYKEY 组件。好，那现在这个张三这个表不是账号这个表，就是一个 INNODB 的表类型的表，所以它就可以有事务处理。但有事务处理呢，如果正常执行每条语句默认都是自动提交的，也就是每执行一条语句都直接自动提交了。现在假如说我现在像这个里边插入 insert into 账号表里边插入一个名字和一个价钱余额吧，假如说第一个是张三用户，他这里边呢比如说有10000元插入成功，然后再是李四，假如说有30000元，看一下查询表记录，我现在没有关闭自动提交，所以在账号表里边成功的，现在我假如说用回滚或者撤销 roll back， 你看虽然它执行成功了，但是我们看一下这表撤销了吗？账号表还是正常记录，没有管用。而如果我想做成事务处理的话，我首先必须得把
set 设置自动提交 AUTO COMMIT 自动提交等于0是关掉，等于1是开启，关掉自动提交，然后我开启事务 start 事务的那个词，开启事务 TRANSACTION 开启事务，然后最后我再执行语句，我必须得手工的提交。你看我现在 update 更新表账号表，或者比如说我就直接 DELET 删除 from 从账号表，我先把两条记录都删除。现在我们来查询一下记录 slash from 从账号表里边已经没有记录了，但是我 rollback 回滚，我再查看一下，你看又回来了。所以呢，你关闭了自动提交就得手工提交，我在没提交之前回滚就能把记录回滚到上次提交的位置，那如果我确认无误了 COMIT 提交就可以了。这是在数据库级别怎么做事务处理。那当把它转到程序里边，像张三向李四转领千元钱，那我们该怎么做呢？首先我得把这里边 set 自动提交我先关掉，然后我们在这里边怎么做，你看好了，事务处理在这地方，首先呢他们涉及到金额是2000元，咱假设500元吧，咱能看得出来500元。然后呢一条色口语句是 update update 更新表账号表设置价钱等于价钱减去500元，条件是 ID 等于1的，是张三，张三扣简单写了。然后还有一条色口语句是 update 也是账号表，然后设置价钱等于价钱加上这个while条件 ID 等于2的，所以一个扣钱一个出钱，这两条语句任何一个有问题都不行，都会有问题。所以呢咱们这块执行影响行数，影响的行数 ROWS 等于使用 PDO 里边的 EXEC 执行谁啊 circuit 语句，下边这个使用AFFECTED 相信 ROWS 等于 PDO 里边的 EXEC 执行，因为他们现在都是更新语句不是查询语句。如果我没用事务处理的话，那现在如果这个执行成功了，这块有误了，那张三转出就转出了，因为他现在是每一条执行完都是提交的，那李四没收到钱，有可能是这样。所以呢我们现在就得开启事务，首先我们要先让它把自动提交在 PDO 里边，我用调优的参数吧，把自动提交给关掉。那看一下咱们前面是得到属性，这块有一个自动提交的属性是这个，自动提交它的属性比如说是0，关掉。然后我在这里边或者用 set 设置这个关掉也是一样的，等于0，现在自动提交关掉了，自动提交关掉了，我在这里边就得先开启一下事务，调用 PDO 里边的这个方法，第一个方法开启事务的这个方法跟咱们数据库一样，开启一个事务，然后如果这几个有问题，思考有问题，它就会自动抛出异常，自动抛出异常。那如果执行到这儿的话，这会干嘛？ PDO 里边调用 COMMIT 的方法就提交了，然后上面输出交易成功，然后自动提交了。如果执行到，如果这两条语句任何一个就语句有问题，都会跳转到 catch 里边，都会到 catch 里边，这里边就会干嘛？得到错误的消息，然后调用 PDO 里边 ROLBACK 就全回滚了。
现在假如说现在我是没有问题的情况，我现在执行一下这个页面，刷新，交易成功。那我再看一下语句被没被转变过来，你看一个是9500了，一个3050了。如果一条语句有问题，比如说这块语句有问题 PICE， 我后边多了一个字母，那这个时候呢就会出现错误。你看出现错误，出现错误的时候咱们再看一下交易成功了吗？没有成功。那张三这块不是出现错误的，而是李四这出现错误的，是这样的。这是语句没错误。假如说你看我让他这样的话，假如说 ID3 账号写错了，假如说转的用户 ID 写错了，这是语句是没错误的，你看提示的还是交易成功。这块呢你看数据还是交易成功，这块咱们还是没有改变，因为这条数据没改成功。所以这儿为了安全情况咱怎么判断呢？这样，如果 $AFFECTEDROWS 成功的话，如果语句上没有影响函数不成功，我可以手工的抛出一下一个异常。什么异常呢？这块 THROW 抛出 new 一个 PDOEXCEPTION 异常，里边只要传一个张三转出失败。如果这块有问题，也会抛出如果这个$AFFECTED没有影响函数，也记住没有改变，抛出另一个 PDOEXCEPTON 异常，比如说向李四转入失败，保存一下。然后我们看一下，假如说这个语句有问题了，没有改变，现在你看一下成功的时候它就不会提示交易成功。然后我们看一下这块，记住这块应该是有缓存，我们这块关闭完之后，我需要在最后再把这个自动提交，在通过这个设置模式吧，都执行到最后之后，我再把自动提交，不管交易成功还是失败，都让它执行这条语句，把自动提交再给它开启，不然你看不出效果。用设置模式这种方式，再把自动提交改成一，再开启。这块一，这块是自动提交开启的。你看这块已经转了好几次了，刚才咱就是因为没关掉看不到，现在你看这块我再刷新一下，然后我再执行一下，变成8000了，这又多了一个。然后再执行一下呢，这都交易成功的，是这样的，这块就有变化了。那现在假如说我这块让它交易失败，比如说改成3，那这块就没有影响函数，没有影响函数就会抛出一个 PDO 的异常，你看向李四转入失败，那向李四转入失败这抛出的异常。那我们这里看一下，还是7500和3万2，就没有改变。你看这是账号，比如说输入人员输入错了，转到李四，他没转到李四，转到别人那去了，那这个时候但而且别人没有对应的账号，就交易失败了。最后再把自动提交开启，刚才咱忘写了这条语句，这就是事务处理。当然咱说了，如果你是单条语句操作，不是看成这事务的话，不要用这个事务处理，因为咱默认的表类型不是 InnoDB 类型，而是这个类型。那到这里边呢，咱们 PDO 这里边的所有方法，除了
下节课咱们用到的这个对象的处理方法之外，其他的方法咱们都介绍了，所以希望大家呢通过多做一些实例，把这些方法用熟。好，谢谢大家，这节课呢咱们就介绍到这里。这节课咱主要就介绍了 PDO 对象中的方法，包括三方面内容，一个是如何设置错误输出的报告模式，还有一种如何执行非结果级的语句，还有一种和执行带结果级的语句，以及处理事务 PDO 中的事务处理模式的处理方式。好，谢谢大家。